论语主流啊，无论是出古文的欣赏题还是出作文最后的议论题，古永远中考必考论语，必有论语。排104第一次考试，一加物理80，一加化学20，一加生物前10。女孩子我看到的都是不理想的。焦老师特别提醒学习论语的重要性，那还有别的吗？这男女生的差距究竟有多大呢？又要如何应对呢？咱们听听焦老师怎么说的。你包括每科都得有，那英语你也得看题，上面题目是写的什么嘛？英语有道题就是给你7个答案，从里边有5个，有2个干扰项。嗯，原来是5个选5个，5个选5个，对2个3个，基本上就能全对了。为什么？就倒来回倒吧，总是。但是他现在7个选5个了，有干扰项，所以说还是语文怎么学？再包括还有一块我，古诗词。什么是古诗词？包括古文，前后出师表，岳阳楼记，桃花源记，小石潭记，这是重要的古文，在初高中学。现在可能过秦论又加上了，太长了过秦论。嗯，我们那会儿学的什么狼，什么两小儿辩智，这都很但是论语主流啊，论语还是主流。无论是出古文的欣赏题还是出作文最后的议论题，古永远中考必考论语，必有论语。所以说你现在你家孩子明年初一，对，准备论语，买一本论语，我有2本都送我学生了，全部都论语啊。啊，什么示儿篇、为政篇，这就是孔子一篇一篇为政篇，就是为政，说白了就是这个里边写的都是怎么给老百姓做事儿，是吧？学这个什么示儿篇，什么给自己的学生儿子让他们看的，教他们怎么懂礼的，一篇一篇一篇很多。你咱说你教你先认一篇，一篇读一篇，兴许真的摆不齐那高考中考抡上一篇，别人不会，你一看哟，我爸给我讲过，轻车熟路。咱说了，有的东西马上说出来你也得一愣。刚说呢，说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，这都烂了，逝者如斯夫，论语里的就这句话，就啪给你搁上。他说时间的，就啪给你一个句，让你解释一下对他有什么看法，这对这句话有什么看法。所以说语文尤其这几年语文重中之重，真的重。各位家长报拜托别让孩子，其实我是觉得你们家孩子如果数学不好的话，物理不好，他能尽多大努力就尽多大努力吧。为什么？因为数学物理化学这东西要我说真的需要点灵性。将来你上了初一，等上初二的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就拿我儿子做比例吧，我儿子上初一排104第一次考试，300个孩子排140，中游稍稍上一点，一加物理80，加入物理了啊，80了，一加化学20，一加生物前10，懂这意思吗？女孩子我看到的都是不理想的。第一次考试排50，一加生物，一加物理80，一加化学100。我儿子吃亏就吃在文科上了。我儿子当年高考的时候，他的那会儿还有文理分科了，我儿子理综在他们学校没低于前3名，就每回考试他准是第一。物理化学还有生物这3科加一块叫理综，他不是第一就是第二。他吃亏就吃亏在他数学也特好，但是就高考数学可能没考好，还行，考了个211，就这几科是完全需要能力的。你们家孩子第一次考试出来了，他是什么样就 OK 了，让老师加强你，不用外面补，真的补没有用。那好多人说这哥怎么着补没有用，一加一等于二，你家孩子做错了吧，得3了，老师你找人给他补，告诉你啊，一加一等于二，下一次咱不考，不这么考了，能告诉你这里边有一个苹果，往筐里再丢一个苹果，方式不一样了吧。咱说你们家孩子有能力，这种题他问题他自己就能解决。咱可以统计一下高考的数学最后一道大题有多少人做出来，做5%得满分的数学最后大题做的，化学物理你可以去查，咱们可以有指标，咱们可以绝对不到100%。那些题对于中等的孩子来讲看都别看，把前面题都做对了，那样的分不要了。您同意焦老师的观点吗？您觉得学习是拿分重要还是学习知识更重要呢？这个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。